我是想跟大家接触，因为大家都学法的很好，经验很好。那我很后悔，最近几年才碰到。哦。实际上，其实十几年前也有过那样的机会，可是错过了。哦，你最近才发现，在探讨就自己呀、啊。对。你不要考虑他们境界多高，你们克鲁亚这，相信你自己。不止上万还是下万，哎，你客气啊，都不信，客气啊，客气。是研究探讨的态度，像是你看过那么多书，行万里路，一定有深入知识吧？看用英文看这些怎么会？不是这些，就是看故事书那样子。兴趣啦，兴趣，真的。体质里面的那种细胞啦，你那种求知欲啊，探讨学问这种乐趣呢，现在很具体。目标探讨到最后，找到自己的本心呢、啊？因为我走这方面最快乐，人家只要提起这个话匣子就不能关闭。其他的话就没有办法。这个政治、军事、经济，我都没兴趣。到这种没开兴趣。可是我这么多年来，一直到我4月30号正式结束。我也要正式退休，我的人生好像真的才开始，才可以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哦，前面几早就想要把道探讨出来。对，我今天在来以前，我就是在回头看人生的这个路哈，我是怎么样开始的？那就是1978年到80年在非洲的那一段经验，让我觉得哇。为什么会这样？有些人没有东西吃，走了几个钟头要去买主粮，就像我们维密哈，很多天都买不到。然后我们可以运了1000多公斤，那我就开始想，怎么人生为什么有人过这么苦？我那个时候非常恐慌，第一次感觉到我在非洲哦，2年里面我这样人生好像要。浪费，我就开始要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有的人过得这么苦，有人过得那么好。那所以我就跟我先生说，离开了那里以后，我说，请你让我到台湾去，因为我想要追求我要找的东西，台湾可以找得到。我说你到台湾之后呢，你到世界什么地方，什么苦的地方，我都会跟你去了。那可是非洲结束之后呢？是到日本，那我想也没关系，日本很近啊。林先生想申请台湾，可是一直都没有申请到，因为那个时候还有点顾虑，台湾出生嘛，哈，是不是眷属呢？派到台湾有点问题。可是我就在回来看妈妈的第二天，我先生打电话来说，我要被派到台湾。我差不多有2个礼拜以为是做梦，做梦非常高兴，那就调到台湾的时候呢。机缘还是没有到，就是我想学佛，因为那个时候就说有宗教里面，好像佛法里面有，我那时候只知道星云法师，小的时候，爸爸会讲那个故事给我们听，从菩提树杂志，你看里面哈跟我们说，讲牛母地是我叫是牛母地，我学佛才知道是梁武帝，公益的故事嘛，一直没有机会碰到。佛法，可是迹象开始出来了。我很少看电视，可是我在整理东西的时候，开电视，长头兔子正好碰到在讲佛法的时间。可是到了台湾，我先生请他们给他多一年的任期哈，结果他们批准了2年。第三年的时候，我才真正的碰到。可是碰到的时候，也是正好父亲好像要走，很奇怪，就是因缘成熟还是什么东西哈。我那个求知的那欲望很深，然后再加上父亲给我的机缘，中间很多不可思议的事情，回想起来那个心力哈、哦，真的是很大的一个力量。2个钟头前，我开始整理，一面吃午饭，一面在整理这个心力。我第一次感觉到这念头力量很强，是在我离开非洲的前几个礼拜，我心里的念力，然后希望能够怎么样。很突然的，就是我真的没有想到事情解决了。
再下去就是我要到台湾的这件事情，本来也都觉得没有希望。我在日本的时候呢，教一些大人哈英语，一方面练习我的日语，一方面是就是认识他们，就教一点简单的英语。可是我们住的地方是后北哈，那时候美国领事馆还在后北，那边有西亚所哈市役所哈，到火车站那一段路，回来的时候都很黑。那么那个时候知道是念观世音菩萨。壮壮胆嘛，对不对？然后就一面走一面念，到车上我就看书，看我自己的书，教完了回来又是看书，然后又走路，又是这样念。可是我在念的时候呢，我心里有三件事情：第一，我想学佛，我想知道这宇宙人生的真相；第二，我希望我先生能够调到台湾去，因为呢，人在外面久了12年，就有一种树欲静而风不止，子欲养而亲不待那种担心。假如我一直都在国外的话，我父母亲将来年纪大，我都没有机会那个。所以这第二件事情。那第三件事情比较其他的私人事情，就是说小弟跟我很亲，我结婚的时候他从班长那碰到很多挫折的事情，后来他也走得比较早，就他还在的时候，我那时候就想回来，我希望能够弥补一下这个姐姐跑掉跑了很远。因为那时候我跟她比较亲长的背着她哈，她感觉到好像三姐被姐夫抢走了那种，心里有点不，所以我那时候有这个三个念头。所以我在快一年中间，我走到补习班的过程中间，我每天都有那个我希望我那个很强的念头，我感觉到真的那种感应的事情。那当然当然后来碰到本尊讲这些，很多事情才渐渐融合在一起。这时我在讲到心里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些事情。父亲去世的时候是1986年，也是我刚刚开始我要学的。因为听清法师讲经，我不晓得到哪儿去，国父纪念馆拿不到票。后来呢，要自己在在台协会做事呢，然后要自己有钱嘛啊，所以我就人家说注印佛经，那我就寄去了。然后收到一个巡刊，有一个研居士，一个建筑师供应出来的地方。我到那里，我说怎么这么好，有这样的地方免费可以借录影带，录音带。我每次去借10卷20卷，然后一面借一面听一面录，走路的时候时间都不浪费。金空老法师呢，他讲经非常有名啊，所以我听了很欢喜。不然的话，我想可能没有机会进入佛门。后来调到马来西亚，渐渐对宇宙人生了解了一点，然后再继续我的人生的旅途到别的地方，就是非洲的这2年的经验。所以到1991年，我回到华盛顿的时候呢，第一次碰到就是英文写的《前世今生》的这本书，魏医生他写的。他的背景是完全没有这一方面的这过去式的这个，可是他就在催眠他的一个病人，事实上是他们奥斯科的一个 Catholic 这个人。那因为他有现实有很多的问题，很多的医生都跟他说你去看卫生医生，他开始的时候犹豫不决，到后来还是去了。卫生医生在跟他催眠的时候，本来想带到孩童时代看看能不能找出问题，结果一不小心呢过了出生以前的事情。这个对卫生医生来说是一个也是他的人生转捩点。凯瑟琳的那个治疗哈，持续了好像1年半，卫生医生的太太帮他录音啊。那他要写，可是他也怕丢他的饭碗，开始是不敢。可是连续几年之后呢，发现他的同事医师还有很多人有这一方面的很奇怪的，所以他就冒着要丢饭碗的那个，就把这本书出了。可是没想到了，这本书出来反应很大，因为很多人知道他在讲什么，有这个经验。那我看这本书的时候，正好在华盛顿，是在蔡先生家，第一次看到西方用英文写的那个，非常欢喜，一口气把它看完。那其他的宗教我也去看了，也就是那一年左右我忘了。回到台湾，实际上我第一次看本尊的照片，正好是学佛的早期，有一种先入为主的观念哈。那那个时候，这我没有碰到善知识帮我跟我解释，所以我错过这个机会。我当然学佛以为是怎么样怎么样，对不对？传统的
佛法是那样子那样子的，一定要是佛像那个样子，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后来常常想的时候啊，真的是错过那次机会。那一走呢，就走到是2003年的时候才再碰到。可是这个中间呢，我从卫士医师的书接触到很多临死经验啊，他们临死经验有的是 NDE， 这个是缩写是这样，另外还有灵魂出窍，事实上就是生死啊，处理身体的那种书，很多是医生写的，或者其他也有教授我写过，我就看到哇，很欢喜。可是我中间呢，我在看的时候，我就发现很多都见光，他们走到尽头呢，发现光，那这些人都在回来，在活回来。所以病人的叙述很多是医师那边讲出来，正好是真空老法师开始讲。念佛法门阿弥陀经没多久的样子，可是我碰到真空法师学佛的时候都是讲阿弥陀经。那我在看这个，在看到光，然后中间事实上还有一个医师，这个医师呢，本师对不起，我好像我在一直讲没关系啊，记得叫做 George Rich R-I-C-H， 他是一个医师，后来变成心理医师，可是他本来是一般的医师。他在写他自己的过程的时候呢，他是说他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害了感冒，然后他好像灵魂出窍那样子的啊，还是什么，就是他知道他自己，他然后他碰到光体，因为他宗教背景，所以他认为那是上帝还是耶稣基督，我忘了。他写的我非常印象很深，就是说他在讲到他跟着上帝或者耶稣，然后他就去的时候，我第一次就是了悟到，就是我们中国人讲的举头三尺有神明，因为他在讲到，他说他上去的时候看到下面的人脑筋里面在争斗的事情，他从上面很清楚有形象，他看得到。然后他也走了美国的东岸，一直回到他的家乡去。他中间我记得一个地方就是叫 Richmond 的一个地方，这里是东岸的地方。他后来呢活过来的时候呢再回去走，完全跟他看的一模一样。这个是哦，第一次对是举头三尺有神明这件事情啊，老祖宗讲的是很特别。然后是从灵魂出窍，就是光体。我对光体的这个光的认识呢，因为阿弥陀经阿弥陀佛梵文的意思就是说无量光无量寿，我们中国是大部分讲无量寿佛，可是另外一个重要的意义就是无量光。我说很有意思，无量光，而且在讲到自性弥陀唯心净土，就是你自性就是阿弥陀佛无量光，那这件事就开始有一点点连贯了。哇，我说这个是很了不起的一个法门，这是我的了解。可是我不了解的地方哈，是实相，我听过实相这个词，可是我完全不了解，除了知道有称名念佛、实相念佛，其他佛经真的我也没有看过听过，没有是那么我没有深入的了解。事实上学了佛之后呢，我在看圣经的时候哇比较容易了解，可是还不能满足我的，就里面很多疑问，耶稣的复活啊，还有很多的事情啊。后来看了一本书叫做使者，英文叫做 The Messengers， 讲一个 Oregon 生意人，那开始的时候各种奇迹，一个树木444常常看，跟他同伙的一个在香港，一个是在欧洲的，在香港也常常那个数目出来。因为前面是比较讲那个做生意这一部分的经验的，到后面再讲，哎，有人介绍他去做催眠的，就一催眠发现是圣保罗转世的。那我在看后半部的时候非常精彩，而且变成了对耶稣所讲的呢，尤其圣保罗所讲的，就变成哇很喜欢。因为圣经里面有很多的问题嘛，可是我中间呢也有一个问题，看到这个哈，因为中间有很科学的方法，所以我不太会怀疑。可是呢，我在想，这个还在轮回转世，
不是究竟，可是对耶稣基督的那个渐渐有一点了解。然后其他的书哈，上次提过，就是一百多年前的一个是俄罗斯的贵族的后裔，他叫做Madame Blavatsky， 这个人是引起很多争议的一个人。我在看他最新的传记的时候才知道，有一个写他传记的人还写过其他名人的传记哈。这一个人叫做 Sylvie Cranston。他写的是经过16年的研究收集，因为苏联瓦解，然后他有那些资料，然后家属的那些，知道这个人很奇怪，他在写这个人年轻时候的经验，那他可以看到奇怪的，而且也可以用念力可以看到东西移转。那中间呢，有最特别的地方是到后来他写有两本书，这两本书呢，一百多年前呢，就是一个男士去写的话呢，出版家都认为这是不可能，因为这个人这么博学多闻，更没想到是一个女的。到底以前还是有这种限制，虽然不像中国那种样子哈，东方的，可是女的还是受很多限制。这个人是俄罗斯人，他到欧洲，他住过英国，他也住过法国，他会讲英语，而且到后来呢，是1890年左右变为美国公民了，而且建立世界上这一个叫做 Theosophical Society， 这个社是对于哲学还有跟真理的研究的。那这个中间他也受了很多很多的侮辱，有些还说是什么什么研究机构。那个时候呢，因为人不懂，就是会这样子，就是说会诬告他，中间也被诬告很多次。我看到他那里面很特别的地方是什么，这个俄罗斯人就是 Madame Blavatsky， 他语言很不可思议，他懂了这么多，而且他去过雪山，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是西藏，对，喜马拉雅山，没有人相信他去过，可是他里面讲他去过的情形怎么样，这个是早期几乎没有人去，他去过。他后来写的第一本写的，就是说出版家都觉得不可思议，这是一个女的耶，女的写，而且用英文写，这个名字叫做 Isis Unveiled， 这是一个很久以前的女神。书的名字听说不是他取的，是那个出版家我要让多一点，吸引多一点，所以用这个名字。本来他的名字就是要揭开人生的秘密还是这么之类，就出版上把它改成另外一个。当然我就好奇了，就想他里面写什么，真的是我那个英文哦看不懂，不是看不懂，就是很深哦，我就要几页几页的看，然后再放下来。第二本尤其是不可思议的是叫做神秘的 The Secret Doctrine， Doctrine 不知道怎么翻译，这里面讲自古以来到今的宗教，各种的宗教。人家在问这个 Madame Blavatsky 的时候，在讲他写的这两本书，他自己说我不是作者，他讲的方法我忘了，有点像佛陀讲说我没有著作，就是这不是我说的哈，就好像因为这是宇宙人生那个。可是我印象最深的就是说，英国有一个贵族的女的，后来还是因为觉得这个是真实的，这个人讲的就是 Madame Blavatsky 不是假的，所以呢，他就后来自愿去帮他忙，去找资料，存藏古老资料的这个 Madame Blavatsky 需要的资料。可是呢，一个一直跟他在一起很久的，这是一个上校，我忘了名字。他因为经常看他在写的时候，他有时候会拿出来，好像搜查资料，因为那个。Count 不晓得是什么呗，反正是一个贵族的一个女的头衔哈。找不到资料的时候，他说他在看这些资料，就在他眼前那样子，然后，就找到他要的资料，然后写下来。我就在想到这个是不是本尊在讲的这一方面本体显发？他用那样子去找他要的资料，因为一般的图书馆找不到嘛，他就用那样，而且他是用那种。他很特别的眼，别人看不到的。然后跟他一起的那个Colonel， 他自己本身的经历，因为这些都是很久以前我遇到本尊讲大圆镜之以前看的书，所以我那时候没有特别记得。可是我就是知道有这么一件事情，就是说他有一天看书，突
突然有一只手哈、哦、什么东西，他觉得很奇怪的是，我后来再翻一下的时候，嘿，这个跟本族在讲的很多很像。那这个是中间就是 Madame Blavatsky 还有军官讲的这个经验。事实上老法师呢有讲过两件事情，我后来一想、这也是因为在听本尊讲的时候，我就很容易了解。老法师讲过有一次在景美华藏书馆的样子，好像是那个时候很多人在听讲经，那、可能是讲经自己小孩子之后我不知道。那、有一个年轻人去世没有多久，才几天还是什么，他们很多人看到这个人进来，老法师呢就像当然不愿意其他人有借口说他讲这怪力乱神的什么之类的、他只是要讲这些事情都有发生的什么事情他会讲的、而且有人真的是亲自，我不知道有没有握手，反正一句就像真的人这样进来。我想刚走没有多久，这个年轻人设施没有了，那个法师这样出来，这是一件。老法师他本身学佛的早期也闻到香的味道，很老远地方没有人会烧香的，可是他在看经书的时候闻到香。那我在讲这个香的时候，我还在因为一直很忙，所以最近才是看的那本书，就是圣保罗的那个那个人，对，他把自己的事业都放弃了，真的是因为对太多人来说，用中国话讲求道的路上来说会很有帮助，所以他把自己的事业放弃掉。那当然也会很多受不懂的人，或者是因为传统的那种基督教的那个不敢相信，他自己本身不是真正的基督教，可是呢他有宗教背景，可是不是很认真的去学习，可是后来知道这样他就把自己的事业放弃掉。然后他第一本书是讲上帝的真相啊，那本书看呢写得很好，这比较一种理论的，就是为什么我们那些人都没有办法改变他们的看法，就是说因为已经被教了。他第二本我是最近才有机会再看，这一本书是很平凡的人的真实的故事，中间很多很多，就像我以前看灵魂出窍啊，或者什么，还有那些比较有名的一些灵媒的经验的书文，很多人就在他们的亲人住了老远去世，他们不知道，可是他们先看到了这个亲人故事。很多我在听本尊讲的时候，很多事情我终于可以放在一起了，很多事情就是没有一点疑问，所以是非常欢喜。虽然呢这个中间错过十年，不止十年，就是给听本尊讲道理的机会，可是呢也不算晚了，而且就是很欢喜。这个也是2003年，就是我回台湾来的时候，妈妈跟我说大姐留了一张光碟给我看，那时候刚开始有光碟没有多久哈，那是大元禁止，我想报纸不是登了一大堆那个事情，我就是想知道讲的是什么我就去大姐家，那在等她，她在准备一些东西的时候，我就先看。我一看到底人生也走了这么多了哦，知道辨别，可以听得出什么是真什么是假，学佛也学这么久，所以我在听本尊讲的时候就讲得很好，然后本尊那是骗人的呀那怎么会那样子。当然我人生的路程对于这个世界是，尤其在中国大陆住了两次，一次在广州，一次在沈阳，2年半，第一次2年在中国大陆看到台湾的名嘴或是政治人物在骂台湾政府，几乎一无是处啊！对我来说呢，心里很难过。一个是一个领养我的国家，我是在尽我的力，我尽我的力在做事。可是我对我生长的地方，给我很多恩惠的地方呢，我还是很大的一份的那种感恩的那个我说这些人真的台湾没有一点好处吗？那我就知道这种媒体受控制的话。没有办法真相，非常可惜的一件事情。这是我第一次看到本尊的光碟片的时候呢，那种不是像新闻所说的那样子那我再回到华盛顿的时候，我再下去就要去法国了我就给张美芝啊、蔡先生、蔡太太他们留在那里，我没想到留在那里呢竟然是他们两个人对于这个
真理的共同的认同，真的是他们两个看法完全一模一样的时候，然后他们自己就追求，就说我怎么样可以进到本尊，可是我这已经在法国了，来来来，他们把我留给他们的计划给我，跟我说我才一个一个又在慢慢看。当然是我在法国的生活比较有点太忙碌了，常常半夜才吃饭啊，所以可是我回来的时候最大的享受就是一面吃饭一面看着光碟，本尊的这些光碟片。虽然我自己本身没有其他人的境界哈，可是我有一种听人家讲的时候哇好欢喜的那种感觉，一种有时候很那种很激动，就是一种因为知道那种心路历程哈，知道他们在讲什么，所以就很喜欢，就是他们讲的真的。但我一直来都是到了四月底，脑筋里面都是这件事情，北朝鲜人闯入，哎呀，日夜过的生活都很忙碌，一天到晚就是这样。退休之后呢，比较放松下来，就比较不会这个脑筋里面对这些其他的事情就是太浪费时间。我是要来跟别人学习的，结果我要讲了，我没有一点点那个，所以我应该讲什么呢？我讲人的经验，我自己的认得的人，我在马来西亚的同事，事实上就是一个美国官员的太太，她是我们台湾，父亲是海军将领，巴尔萨炮台阵亡。因为在马来西亚呢，我就刚学佛没有多久嘛，我就喜欢跟他们一起就共同研究佛法。他的爸爸刚去世的时候呢，他的妈妈常常感觉到那个床尾有人这样，就像他爸爸在的时候碰了，碰过去那撞了，就是走路就碰到那里，感觉他爸爸就在那里，因为很多次碰就是碰到那个床尾。这个是第一个。还有一个就是我沈阳的有一对夫妻他们是摩门教的，两个都是在灵馆做事的。那他在讲这个太太的祖母过世没多久，很多灵馆或大使馆的人有过传教的经验，第一个把摩门教带到美国的人，他的祖父母辈邻居人不知道他祖母刚去世，就在院子里面看到他祖母，然后跟他讲话。这个先生呢跟我讲这件事情的时候，因为我有一次突然讲起来，我这方面很有兴趣，就是我在学习什么的，然后他就在讲说他说这个讲起来我会鸡皮疙瘩，可是我说我知道你在讲什么，因为我在学习的过程放了本尊在的时候，我知道在讲什么。这是一件，其他就说很多念佛还有什么看到佛光射到房间里面事情，就是听了很多人讲的这样的故事。我在台北的时候呢，虎门素食餐厅人跟我讲了，我说那说你为什么会开这个素食馆，来讲了他这些经历，然后也讲了电光的事情，还有蚊香的，有的不是光是香烟的那个香，有的是花香。我刚刚在看的就是圣保罗转世再来的那个前世，对，收集很多人的故事，讲到他们母亲还没有去世，然后快去世的也是闻到玫瑰花香。那他姐姐还是妹妹来的时候呢，闻到玫瑰花香，有没有闻到？有闻到，也是闻到。他妈妈是一直反对他这个，因为他走的不是传统的基督教的路哈，所以他很长的一段时间都是在挣扎。可是在妈妈病危住医院的时候，他还是因为他在写他新的过程的时候，他对母亲的照顾，然后再跟妈妈，让妈妈就是心里很安慰，让妈妈碰到突然的好像不太一样，然后说看到火，看到好多火的火，就说要赶快把这个灭火还是什么，然后就用各种各样的方法安慰，然后念圣经里面的一段跟他妹妹一起念。然后这中间跟妈妈的这种终于的在人世间呢不是很那种的不能够协调的事情呢，在走的之前呢终于能够好像很那个的，然后他
感谢他妈妈的一路上，他说他到生病到走的这有几个月来的时间，他真的学习了很多，而且对他所走的路啊更欢喜，就是很多人有这种经历，所以我是一路上呢走过来，那尤其是在非洲之后，然后自己人生走了不同的国家之后，然后自己不想。真的不想再轮回，知道有轮回这一件事情哈，所以我的回来，因为为了就是不愿再轮回，哦、然后是追求真理的。简单说，不要轮回才能成就道啊。对，重点都被你讲中。我就是为了这样。你的技术哦，简明扼要哦，可是你所讲的都是现象，西洋哲学家胡塞尔的现象学。现象学不是研究现象，是研究现象的本质。你所看到的光，所看到的祖母形象、保罗前世，这些都是现象。可是现象背后有一个本质，现象是质啊，本质就是量。怎么有这些现象？里面有一个本质啊。所以二元对立就是哲学的问题啊。质跟量，也是《金刚经》讲的有跟空啊，现象是有啊，可是还有空性啊。惠希特哲学家有正的背后都有反，反的背面都有正。黑格尔、惠希特和龙氏思想一样，有空中道，量是空性。有是看得到的质物质嘛，把两个对立综合起来，就是中道，就是和了、啊，正反和，就是中道哲学。黑格尔跟惠希特的哲学思想理念，就是有空中道，《金刚经》讲的所谓实相即为实相，就是实相。从你的叙述中，用哲学角度去看，就是宇宙与人生，你的怀疑、惊奇、五官知识是人生，感到迷惘，感到疑惑，感到好奇，怎么会这样？怎么看到祖母？怎么弄床？怎么看到中阴身？安装实相？什么是实相？没有办法突破啊！你是念佛，实相念佛，文字念佛，念到最后看不懂。最主要是要看到自己啊，把传统西洋哲学研究起来啊，你里面的内容有提到，就是灵魂。传统的西洋哲学三个步骤，从基督教前身的旧约创世纪的信仰开始啊，希伯来信仰，西洋哲学三班，但是信仰、神话，然后自然哲学。刚开始没有哲学啊，是是是，刚开始是神话。神话，宇宙怎么来？宇宙的起源，人怎么来？怎么去？怎么来？怎么去？涉及到轮回了，过去世、未来世，你怎样这个人？三世，柏拉图有提到三世，宇宙二元，过去世跟未来世二元，现在人生的二元，灵魂跟肉体，灵魂跟肉体二元。放在宇宙二元，放在时空，放在过去未来，你怎么放？这柏拉图的问题。西洋传统的思想啊，从柏拉图算起好了。柏拉图还不是最早，柏拉图西元前四二七年出生。从柏拉图到黑格尔两千年呢、啊，传统的哲学讲神、灵魂、世界。你刚才提到灵魂。没有提到世界，提到上帝。上帝和柏拉图的神有什么差别？柏拉图时代还没有上帝，柏拉图叫至善，追求真善美，达到善的实体。和佛法不是一样啊，达到善的实体啊。善代表上帝啊，那是没有上帝啊，柏拉图在耶稣之前的啦。所以你刚才所说的现象。在西洋哲学里面叫经验，以经验知识判断，
在柏拉图都排除掉，他不要经验理性主义，理性在以本体的观念流露出来的这种西洋哲学，包括理性能够实现出来。柏拉图塑造一个理性世界，类似涅槃啊，理性世界不生不灭，观念世界、形象世界，理性主义啊。你刚才讲的平易近人，透过现代学者、作家讲出来，它涵盖你讲讲出离啦、灵魂啦、轮回啦，还有看到现象，全部现象没有讲到本质，而这个本质啊，就是传统西洋哲学家，你讲到宇宙人生，就是要探讨人不要轮回，怎么活在宇宙间时空啊？生从哪里来，死往哪里去？从古探讨到现在啊，死后往哪里去？最后这句，我不要轮回。对啊，不要轮回，你要依靠什么啊？总是要有一个依据啊，依靠什么而不轮回？正是哲学家要探讨的问题啊。苏格拉底是柏拉图的师父，柏拉图的对话录有记载，苏格拉底被审判死刑、服毒自杀的记录。苏格拉底两个名言：认识你自己，关心你的灵魂。现在人听到灵魂，哪有灵魂啊？只有房子、黄金、钻石、权力，哪有什么灵魂？哲学就是要探讨灵魂问题啊，轮回以灵魂为主体啊。所以苏格拉底就提出灵魂问题。苏格拉底不敬神明，他认为内在有一个声音，但是灵魂的声音，他相信有灵魂。所以柏拉图继承他的学说，当然也有其他学说，像柏拉图的思想啊，有三个学说影响他，比苏格拉底还早的毕达哥拉斯专门讲轮回的，还有米勒学派的泰利斯，西洋第一个哲学家，比释迦牟尼还早，西元前600多年，释迦牟尼西元前500多年，苏格拉底西元前470年，苏格拉底的弟子柏拉图就是沿着这三个思想、三个概念，一存有论，存有灵魂有吗？灵魂现象、灵魂本质、存在论的阐释思想，毕达哥拉斯轮回思想，还有苏格拉底的思想观念论。柏拉图的观念啊，哈、啊，是形象啊，观念演变到康德。主体从观念变成存在，那个形象呢？观念变成存在，哎，我要看到谁？我要杯子，我要变成你的样子，我要变一个香，闻到香，观念要把它变成存在，是哲学家要实施的目标呢。康德纯粹理性批判，他的先验统计有三个步骤，第一个。先验的感应，先验要有感应，先验的分析，先验的判断，先验的统计要透过理性来塑造一个观念世界，把它变成存在，怎么流落下来？都沿袭柏拉图的思想啊，柏拉图的思想代表西洋哲学的总主题，后面的哲学家2000多年来全部在为他注解啦，就像佛经龙树叶成达摩。包括你提到的星云法师、净空法师，都是在注解释迦牟尼为柏拉图，就在释迦牟尼的位置啊。西洋哲学史与希伯来的神有关嘛，旧约跟新约嘛。你讲保罗，保罗提出各种哲学，在影响到奥古斯丁啊，所以到后来的存在主义啊，都是信神，都是上帝。像雅思培的存在照明啊，像圣多马斯说，人的灵魂接触到肉身，就可以参与肉身物质世界的生活；接触到你的理性，接触到你的本体，就可以享受到天界的生活。
去见上帝的光明，以灵魂为依据啊。所以会长那个前世啊，刚刚变他的形状和我聊天呢。哎，你信不信？没关系，我反正被争议的人啊，我有权利讲前世啊，经营哦，净空道德学的讲前世人家的疑惑啊，我是根据事实这样，根据你刚才所讲的，我要表达这些。所以柏拉图啊，他们针对灵魂讲，他排除你的经验世界的观念知识，他一直向理行界等于涅槃。观念界、观念世界还不到实相，就按照很多的保罗的前世，然后看到什么什么，从地中海看到景象路都一样，这些观念世界要透过自我意识，以自我意识为标准。1596年，真的法国哲学家笛卡尔啊，他的贡献就是自我意识，他发现有本体，要找本体，主体的我。里面有一个主体的我，向内找你自己，里面住有真理，向内找啊，要找自己啊，里面有自己啊，雅思别存在的照明，全部找自己啊。雅思别是存在主义的，要透过自己先找到自己，才能够找到上帝啊。他们信基督教要找到上帝，当然也都反基督教啊。不是存在主义，就是以自我意识转成到人来的。柏拉图呢？柏拉图的神，他的神是什么神？神呢、啊？是柏拉图前世的朋友。他这样讲，你的神是什么神？灵魂的朋友，神就像灵魂的朋友。比如说，我们有阿赖耶识，有本体。佛教讲阿赖耶识就是灵魂，第八意识；讲本体世界真如自性，华体啊，一切有不讲华体，世界有不讲自性。可是华体三世恒有，华体实有，一切有不讲实有，龙树讲空啊，否定有。刚才讲到惠希特跟黑格尔两个讲正反，有空中道，综合啊，把它综合叫阳气有和空，并合也可以讲阳气成为。中道的意思，安凯登见到柏拉图的形象是以形是，因为他有讲不生不灭，永恒不变，要透过观念而进入理形世界，那个理形会流露出一种形象，在流露不断的形象，然后回归原来的理形，啊，不是在那实相，搁在实相，实相了，搁在哎，无去啊，回归去哪里了？理形世界，涅槃世界。观念是这流露出来的实相，灵魂、神世界、理性世界、理想国啊，他一生唯一的目标，要找灵魂，回到他的理性世界。他称为理性，佛教称为涅槃呢。他讲，肉体是灵魂的坟墓了，他要找灵魂。灵魂分三个层次，灵魂认识越深，就越进入理性世界越深，所以流露出来的知识就越广大越真实。所以排除经验世界的理论，含《金刚经》讲放空，离开言语道断无系论，还不是一样道理，就是空嘛，能进入理性世界。言语道断和佛教差不多嘛。所以柏拉图的理性，柏拉图的神。后来的基督徒等于他的神是上帝了，把他解释成上帝了。基督徒给他注解的是上帝。事实上，我要讲善，至善，他的目标进入旅行是要把至善转换成实体的善，旅行是在把它转换成流落在凡夫世间，和佛教涅槃是世间才符合了，实相流落世间。你听净空的念头，念头文字波罗，文字波罗，看人都是解，等等，哲学概念，因为哲学的产生，就从神话，神怎么来，宇宙怎么来，有神吗？有宇宙吗？很多疑惑啊，然后产生哲学，产生哲学以后，
就是要找你自己，从灵魂去找，研究到最后就要找自我意识。以前我引用过黑格尔的精神实体化，精神能成实体化，就是观念转变成实在，要透过存在的照明，存在旅行啊，而且能摸得到啊，可是他们没有实现啊，都在认识论的范围啊，像旅行国，柏拉图追求目标，追求善的实体，可是没有实现啊。新柏拉图派要把它研究，靠修炼，靠所戒律，也是佛教上座部的方法，还是没有成啊。奥古斯丁把它发挥出来，拼命研究研究，他就找到内在的人，内在住一个人，里面有住的真理。所以内在的人是他要找的，他把向上道转为向下道。向上道什么意思？向上道就是柏拉图那种叫向上道，哦，一直往旅行世界，往涅槃世界找，找到品人世间的一切经验，向上道，向上道流露出来，用在人间上，向下流露出来，而且能接触得到。奥古斯丁以人为中心的，到奇克果存在主义的创始者，奇克果就以人为单位的，人怎么接触神，一样离不了柏拉图的思想。奥古斯丁内找内在的人，找到你内在的人，才能找到上帝。上帝这类观念，它是针对灵魂来表达，是以灵魂来表达神。基督之后推演到，像保罗在圣经里面也有提到个人的存在问题，所以哲学家就把它化为影响到士林哲学。西洋有一种教父哲学，教父哲学在士林哲学，教父哲学那时代的哲学家有危机感，因为回教的成立，基督教民族不安定，后来安定了就产生士林哲学，整理出基督教的教义，有大学有种种教义来奠定基督教教义出来，教义出来又形成到，哎，以人为本，人本主义，甚至于存在主义。吉格尔是19世纪半的人啊，他叫你回归自己，你自己存在在哪里？圣经上保罗推出肯定个人存在啊，你只是信上帝，不找到自己，你怎么见到上帝？保罗有个人存在的观念啊，所以影响到19世纪半的提克果，他是存在主义的创造者，他要找自己。信仰上帝，信仰基督，你怎么找自己？就像现在的本体论一样，没有人会信的，拜佛拜神，怎么找自己？齐克果是丹麦哥本哈根的人，他的存在主义出来找自己，没有人理他，冰到20世纪，他冰了50年。20世纪，德国的雅斯培啊，读齐克果日记的时候才发现到，雅斯培是个医生，他本身小儿麻痹，哇，他就发现他日记很好，他就开始发扬他的存在主义。海德格也是德国人，接着雅思比换齐克果的存在主义，都找个人的存在，先找个人的存在，所以建立自我意识。雅思比啊，专门一小儿麻痹，因为他本身小儿麻痹啊，雅思比啊，发现啊，要依小儿麻痹让他走路啊，不是依他的那个生理现象，而是依他的心理啊，他心里我能走路，他真的能走路。什么力量？里面有一个存在，我能走路。啊，虽然他不能走，可是他真的走起来。一心理不是一生理，所以心理和祷告和意识有密切的关系啦，就是要探讨内在力量。然后海德格继续发挥，接着法国的马塞尔和沙特都是存在主义的继承者，可是沙特走偏了，因为参加共产党。所以后反基督、反宗教言论激烈啊，后来被结构主义打败。结构主义的用整体的整套推翻个人存在。总体而言，从佛教也好，西洋哲学也好，
古代要，现在要，离不开你刚才讲的宇宙跟人生。人从哪里来？人往哪里去？宇宙的起源，早在离际会所就有了。离际会所，古印度知识，早摩西的十诫四百年呢，在公元前1400年就有了呢。刚才讲苏格拉底，公元前470年，我再把这柏拉图是向上的神看齐，齐亮观。亚里士多德虽然创造形上学，可是他往下看，人本主义还是表示个人的存在啊。柏拉图主题表达灵魂，从苏格拉底、柏拉图、亚里士多德，一直到黑格尔，都是离不了灵魂。虽然黑格尔有精神现象学，胡塞尔有现象学，也是要研究本体啊，研究本质，本质就是现象的本体。你刚才讲的现象。光啦、啊，出现的祖母啦、啊，保罗的前世啦、啊，还有踢床啦、啊，都有的现象。你从本质、从本体去看，现象只是旁枝末节那样。要从本体着手，找到本体，就是看到自己。想看就有，不要等到偶然出现啦、啊。偶然出现，你会产生惊奇、产生怀疑、种种的惊讶。可是找不到答案呢、啊，从你本体入手，你就找到现象，而且现象是差别相，现象可以变化无穷，现象是本体变出来。刚才我引申，内在的人认识自己，关心你的灵魂，灵魂是阿赖耶识，柏拉图这样写了，但他的人身上都是忘记了，变成记忆的仓库，所以。记忆啊，回忆啊，在柏拉图是属于形上知识，要忆起观念，观念回忆啊，忆起就是我跟你讲，想背着就有背着，忆起来，啊，可法性之处。可是柏拉图没有研究到法性呢、啊，总是在认识论方面转，怎么会轮回？怎么有神？怎么观念之间知道形象有天眼？柏拉图他探讨探临近啊，一直找不到答案，啊，怎么接触到？最高至善的找不到，所以他一生理想要追求善的实体，追求真，追求善，追求美，一直在追求理性。柏拉图是释迦我之后的人啊，释迦我比柏拉图早100多年。释迦我之在灵魂该做的问题：世界有边无边？世界从哪里来？宇宙从哪里来？也是哲学问题啊。所以哲学啊，不管古今中外，离不了宇宙的起源。人从哪里来？人往哪里去？时空、宇宙、灵魂、人、宇宙与人生。柏拉图将灵魂肉体统一又放在宇宙二元观念，他经验可以穿梭过去和未来观念，他经验探讨出宇宙二元问题，建立出笛卡尔重点的哲学思想，以自我意识表达穿梭到向内寻找啊。在那些的观念世界，理性，普罗丁是新柏拉图派的代表。普罗丁呢、啊，把柏拉图的思想化为建立一个理想国，一样没有成功。要找到自己的理性世界、实相世界也很困难，而且要将你的观念变成存在，变成实在。你不要小看我们，就是变杯子，哎呦，杯子刚开，天古之血啊，只是现在没有人注意到、啊。实相能摸得到、看得到，你刚才没有突破点，就是实相是什么回事？你听过净空实相念佛，要老老实实的念佛，不要分别执着，他的词句都这样了。实相念佛怎样呢？一心念佛，往生极乐世界。极乐世界在哪里？你刚才提到唯心净土。自信弥陀就是本体啊，本体流出理性世界，流出是这样观念那一盘，还是根据本体啊？西洋哲学要探讨了，找自己啊。净空，你刚才讲经很有名，好，你去西方世界，西方哲学你去过吗？你没去过，怎么叫人去？西方哲学又是怎么样呢？
西方极乐世界的构造出自于阿含经的四句经跟大善见王经里面的描写，七行树啦、南笋啊、八宝树，极乐世界的构造从那里移出来的、啊。阿弥陀经是小经，无量寿经是大经，观无量寿经叫观经，所谓净土三经。观无量寿经在西域结集的、啊，无量寿经在西域二世纪左右，弥弥陀佛透过新教、拜火教统一起来，变成阿弥陀佛，产生无量光，构成一个思想。那时候巴利文才正式组织成立啊。然后后世的思想家融聚而成的、啊，刚开始的佛经不是这样啊，刚开始的佛经，体经啊，法际记，弟子念释迦的记言啊，诸行无常，诸法无我，涅槃寂静，法际记，释迦原本就是要内观自证，把自己信，也是要找自己啊，因为法体常在，法性常住，我虽然讲缘起性空，可是法体常住啊。上座部的一切有部是代表原始佛教，有啊，法体很有啊，一直强调法体，到寂色论分出五位七十五法，是有，做一部中人论才五部六十四法，寂色论是四清分出五位，四清是一切有部的。大师啊，无畏七十日法是本体论分出来的。你刚才说的现象属于七十五法之内的有为法，个人的观念知道有光，光从哪里来？阿含经有提到，人的意识有极尽光明。我在上次讲过，智有光，意识无形，智有尽光，意识是一种光。你的观念。欸、有听过阿弥陀佛、欸、阿弥陀佛放光，你的本体已经动到了，而且非常喜欢、哦、忽然间光出现了，阿弥陀佛的光吗？是你本体或者阿含经讲极尽光明在你的意识中。为什么极尽光明？他打坐打到第四禅进入灭尽定所楞严三昧的时候，发现心很极尽，那会产生光明，照出光明，心达到极尽光明，放出光明的，就看到光。光怎么会在外面呢？无内外，光明无内外，演变到涅槃经变活性了。活性，如来藏，如来藏活性，就是我，真我，实现自我，连接到思想哲学去了，自我意识。我小圣讲无我啊，苦空无我啊，为什么讲我？无我只是生死法，空像龙是空，空是生死法而已，没有建立一个永恒的世界，只讲认识论。无我到涅槃经要转成我，我就是如来，涅槃经讲的我就是佛性，就是中道，就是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种子。我就是如来藏，如来藏啊，从中世纪《涅槃经》、《正曼经》啊、《无想经》啊、《无量义经》啊、《不增不减经》啊、《央结摩罗经》啊，全部来讲如来藏思想，如来藏啊，你心中常如来啊，你看到的光，你看到的现象，祖母看到的现象，就是心中的如来。随缘呐，起变化。什么叫随缘起变化？我接触到床，哎，床怎么动？随缘起变化。看到祖母，认识这个人，祖母，因为意识中有祖母现象啊，出现祖母呢，祖母回来了，意识相应的现象，自我意识流露出来的啊，自我意识为本嘛，现象出现，现象变化，你找到现象的本质，现象就能了解。引用你刚才的观念，怎么这样怎么样？怎么处理？怎么出窍？你刚才的词句啊，产生现象以后，不出流露实相出来，有了实相概念，进入
实相到涅槃以后流露出来化身，没有显化化身，叫做如来藏啊，心中常如来，每个人心中都有如来，所以涅槃经强调每个人都有佛性，每个人都可以成化身，一切众生都有如来陀性。华严经也讲，十部的如来藏经都讲，众生都有佛性，包括一禅体都有佛性。涅槃经前分说一禅体没有佛性，分前分后分，凑一凑凑一凑，翻译的时间不是一个时候嘛，有时候还长时间。像华严经，从西元200多年开始翻，到西元699年，从60卷、80卷、36卷也是有过程啊。无量寿经有48愿，阿弥陀经没有48愿。阿弥陀经为什么称小经？因为是从无量寿经大经简写出来的。那怎么把48愿删掉？到唐朝的话呢，存36愿。啊，我咧看是一愿得二，一愿第20愿，饮食卧具，随心所欲。饮食卧具是有茶有茶，就什么有什么。现化涅槃，这是自信弥陀。你刚讲的唯心净土啊，从听电话出来的啊。电话内容就是实相啊，电话内容分为自动、他动。自动就是自己流露，从下流露，从下流露一个向下到他动的是靠外在的因缘和合缘起流露出来。遇到现象缘起，看到光，忽然间，缘起出来。如来藏在里面，他碰到生某的现象，缘起各种现象，可是我们产生怀疑，产生惊奇，产生疑惑，然后去思考，去追求现象，不了解就想了解。你来电唱如来啦，讲如来藏，法界藏，出世间藏，自性藏，法身藏，出世间藏。我看了世界，哇！柏拉图的旅行世界，天上的最法界藏啊，法身藏，看到你自己啊，你自己也变成你祖母，变成佛都可以变啊。如来藏经，尤其是特别强调烦恼所盖啊，你常常听到的话，众生常有如来啊，烦恼所藏啊，要撇开烦恼啊。让如来显化出来啊！怎么避开？怎么显化？正功的持戒是这样啊：一心念佛，往生极乐世界。往生极乐，那上假设你现在去极乐世界干什么？我问你，去极乐礼敬诸佛，礼敬阿弥陀佛，礼敬观世音，礼敬大势至。地都是黄金，有鸟、飞禽。那时候这些飞禽是印度当时的宝呢。是吉祥物呢，把思想归到极乐去了啊！是从你心想到极乐世界是那种极乐世界是报身、报土、果报土。所谓报身报土就是一种果啊，果从哪里来？自心啊！讲到《正曼经》来讲如来藏，综合啊，菩提心啊、本心啊、自性啊、法性啊，如来法身。如来藏，刻法性，出世间，一切形上它都可以展现出来。人没办法做到，透过自我意识，透过存在照明，透过光，能够见到上帝，这些就是这样。自我意识认定了向上，向上一直找到自己的努力追求，等于柏拉图讲的追求真善，达到善的实体。就是观念变成存在，而在尘世间分享到，嘿，这样的哲学理论符合佛经，所以宇宙与人生，不管佛学、哲学融合起来，形成二元论的人类灵魂跟肉体要融合在宇宙的二元中，轮回要到哪里去？那个空间是宇宙的二元，我怕在轮回，你没有找到本体，没有找到如来。就是轮回啊，卢塞尔的现象呢，刚才讲过，它是针对现象的本质，还原，还原就是有名的哲学啊，《大
代表了，还原回归到本质，看到光啊，所谓现象，还原从现象还原回归到本质，自信弥陀，它本身就是阿弥陀佛，哪有另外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服装，释迦牟尼的偶像，还不是西演二世纪迦利色迦王、犍陀罗、摩兔罗？那时候有希腊的文化，亚历山大帝入侵印度所留下来的希腊后裔，住着希腊雕像，我穿衣服还不是那样，然后经过西域才流传到中国，所以产生希腊雕像出来。按连阿弥陀佛，那穿希腊衣服，阿弥陀佛，一照希腊啥？哎，释迦牟尼报身呢？证明释迦牟尼有显化法性，佛能讲出法体很有，讲过去是，过去是什么？释迦牟尼讲过去不再轮回吗？为什么佛还在流行？就说我要去居士那，阿难都莫名其妙，佛去居士那，居士那，沙罗世言，释迦牟尼告诉他，以前有一个国王，居士那是他是的首都，叫大善见王。大善见王是释迦牟尼第七世，释迦牟尼很喜欢讲他的前世呢。柏拉图也是喜欢讲灵魂的前世，释迦牟尼的前世第一世最前一世，隋南，前二世阿难那，前三世善演，前七世大善见。大典尊也是当前世，有大臣、长者、短轮圣王，大善见是短轮圣王，前世这方便说呢，是本身经的说法啦，用华经这方便是前世。佛在中阿含经有讲，无始终，无始终作为人生宇宙的真理，怎么有开始？所以佛讲哦，过去怎么样？底细龙的公义啊，央卓龙王经。特别指出来，八十万亿佛都是我身，所以我就是代表过去跟现在啊，中间点到过去未来，怎么有未来佛、弥勒佛呢？佛在《中阿含经》的核心命题，无始终，跟他们说，众生怎么来，人怎么来？佛回答：无始终啊，没有开始，已尽这标准。哎，是叫代表过去哦，哎，代表未来哦。无始终啊，容得现在涵盖过去、未来，未来要经过现在啊，过去也要经过现在啊，现在是交汇点嘛。过去七佛，甲未来一佛，到尾甲发挥出来，哦，要大圣归来不咯？上这堂课啦，是这样的思想，开发人类心灵的。超脱轮回，值得尊敬，我们不否认。但是佛也有缺点呐、啊。你刚刚讲的法师，法师也形容的色条，做个色见完美，然后做个完美，然后做个花仙呐、啊。十五年游行印度，花仙即迦毗罗卫城释迦牟尼诞生的地方啊。但在佛国际怎么写呢？寥寥几户人家，一片荒凉，道路部位，部位就是很恐怖。我讲到那个种凉的部位，佛的故乡那地方，而且法师形容个，哦，偌兴旺，偌兴旺。这堂课那是讲事实的，是阿哩啦。迦毗罗卫城十六国小国都排不到呢，乔沙。罗国为附属国，你看到国王，小国还轮不到，因为它宽十六公里，长二十公里。台湾有三万六千平方公里，哎，三百二十平方公里，你看到这？拍摄国王立场啦，哦，我嘛馆长。当然，我们不是表达环境啦，表达佛的精神，佛的情操，佛的发扬华。佛的精神，《涅槃经》表达的淋漓尽致了。但我们讲佛伟大的地方，讲看佛哦，说国王崇拜，还是跟有前世的人交往，像净迈法师大师，有土地五，除金五车，十送地了，对，是为华呢。
犯戒呢。你看，活79岁还三一一波啊，三一一波啊，不求无益啊。释迦牟尼最后一次的托钵在阿沙里寺的时候，佛陀不能转的，好像象的头，象转头，人身体一起转嘛。回顾看，像象的头，转过头看阿沙里寺，最后一次托钵，带病托钵呢。你看生病也要去托钵呢，为了吃饭而已呢。哎，就发生一个问题了，维摩诘怎么能变百相万痴啊？我生病重病的时候，临终的时候，为什么还会放光医好阿舍世的病啊？佛一样会放光啊！这叫我肉身灭了，可是有法身啊！所以从法身一直研究研究到《涅槃经》来，哦，经过争论，大众部的独子部专门讨论普界之后的灵魂，阿赖也是，为什么是叫不法身，永恒不灭？佛说我已经得不死，明明死了，我说不死，一直争论争论。真正到哦，真正到最后《涅槃经》，解决法身如来藏，肉身灭了，可是法身出来。这经过《华严经》开展，哦，大日如来、毗卢遮那快啊，产生华严思想，还是离不了释迦牟尼的法体、佛的住心呢、啊，衍生种种现象，穿越2000多年，让你去研究探讨，还。是离了本质现象，离不了二元论。释迦牟尼三个月游行期间，在几时曾生病入灭，讲出《涅槃经》来，一夜讲《涅槃经》来。柏拉图呢，从21岁到28岁，跟苏格拉底当学生，得到观念论，观念可以产生力量。刚才你讲的心力。行不仅可以产生力量，而可以变成形象，变成实体，变成理性世界，变成涅槃，变成实相，心力实在广大。然后柏拉图开始周游游行啊，正式叫游行到意大利的南部西西里，认识一个国王，和他很好，国王刚好碰到政变，国王去用力去柏拉图用美丽做奴隶，弟子用钱给赎回来，然后再开始吸收理论，创造出理性世界。柏拉图的神啊，可能变理性世界形象是在变出来，犹如自信火，但变自信净土了，唯心净土，心变出来了。柏拉图的神明，因为自己不是化身。神明是我以前灵魂的好朋友，我一定认识自己的法身啊。灵魂没有肉体，灵智很清楚啊。因为灵魂源自于智，心智源自于光明，柏拉图写得很清楚啊。所以他透过光明可以知道，神明是灵魂的好朋友。柏拉图的哲学探灵境里有一个形象的世界。可是要怎么去接触他，找他的灵魂，研究他的学问，一直要向上找灵魂，向上是理性世界、观念世界、形象世界，形象要实现在国家里面变成一个理想国乌托邦，可是没有成功，所以人家说啊，你忙那个柏拉图似的啦，柏拉图乌托邦不可能成立啦，虽然他没有成功，可是。后面思想哲学都受他影响呢。思想哲学理论讨论起来，还是从你的心、自我意识、存在开始。经验知识，你个人的先入为主。刚才你说看到我，哎啊，已经有先入为主了。1561年真的，培根说，先入为主阻挡了观念和知识。先入为主吗？好比如说你先去接近的法性，接近实相出来，你现在又反过头来去看现代大师在说的，你听不下去。你说要一心念佛，说很重认真哦，一心念佛往生极乐世界，不要其他
有相，凡事有相，这是希望。跟你寡身不接触的，怎么去极乐世界？电影《西洋哲学词句》，你没有认识自己，怎么能见到上帝？你没有找到你的本心，找到你的如来，怎么能去见到阿弥陀佛？所以阿弥陀佛是从波罗三昧、念佛三昧观念出，波罗三昧就是佛力三昧，念佛念到佛站在面前，要透过波罗空才能相应。怎么讲？念佛念佛，哎，现象，佛出现，观世音菩萨出现，这是现象，从哪里来？刚才引用胡塞尔现象论，从现象找本质，主题是探讨现象的本质。阿弥陀佛观世音怎么来？它的本质在哪里？还是你的本体？波罗三昧经讲，念到佛实相站在你面前，叫做实相念佛了。刚才你是不了解实相念佛，实相念佛另外一个名字佛力三昧，观照念佛呢？观照念佛，好像天眼一样哦，念佛出现。可是没有立体性的真的，没有实体化。哎，看到我一眨眼又没有了。观照哦，耳朵止观法、主席法，禅坐禅定进入三昧，那观照哦，一种知观法，就像你有看到，有时候脑中出现，属于观照，还没有稳定。文字般若呢，读佛经。唯识论的正文心息，要透过佛讲经，透过经典，透过法，让你启发自信，然后显化出来，还要靠外力来心息，叫正文心息。唯识论的缺点，如来藏真如心息，靠如来藏本身自己流露出来，流到凡间世界可以分享，还有分享理想是观念变成存在。同悟这句话，就是精神实体化，一直流露出来，就是在称理想国、立人间净土。唯识论它分为五种层次，要找到你的自信涅槃。小圣的有余涅槃、无余涅槃，只讲两个涅槃。到唯识论有自信涅槃跟无助涅槃，就增加了自信涅槃的。透过真如见性，唯识理论回归真如的时候。出现了一本《大圣起信论》，《大圣起信论》，大家认为是伪经，马明著的，大家怀疑是假的。虽然认为是伪经，可是内容比正统经典好，一般学者肯定的。它内容很成熟历练，而且正确。马明是龙树之前的婆罗门，迦利色迦王时代的人。活灭后600年，迦楞师利朗到摩揭陀国，用兵力把马明抓回来的。像国宝啊，他的老师谁尊者啊，建立第四次结集。谁尊者跟佛教讲的都不一样了，要结集，才建立阿毗达摩大毗婆沙论，专门注解小乘佛学。达摩论太庞大了，世亲做了记色论，把它浓缩干单扼要。刚才讲的分五位七十五瓦，五位七十五瓦的自信法体，五位七十五瓦是自性分出来，七十五瓦就是做现象，所有现象天地满布的现象，现象背后很有本质，所以被找到本质。认识本体，回归刚才一开始讲苏格拉底的话，还是引用神庙碑文讲出来刻骨铭心的话。认识你自己，关心你的灵魂，真正的自己是灵魂啊！希腊你是讲到灵魂而已，不搞较深的，讲到化身。所以波罗图无人拜，干来当做学术性研究。多几个天下高人咧拜，石桥有人拜，已经有化身，化身也能遍布一切，经过华严经宣传，表露出来。这样我入定呢，该华严经该表达出来，诸神看到赞意哦，赞叹哦，这下好伟大，遍布十万，讲啊，他透过文殊普贤，哦。大日如来如生那我
阿含经鲁舍那我都下掉了。听到讲有七号，有鲁舍那我真的发挥出来，又在家底华严经发挥出来。西元世纪前后，散文式的小说式的开始流行，演变到如来藏啊，唯识思想，唯识思想讲的拢正确，太啰嗦了。世亲啊，甲五爪两兄弟啊，拢唯识论的创始者啦。真正创始者讲弥勒，五爪底下去天上找弥勒论，唯识记载是安，迄个咱即卖现的就像啊。世亲五爪无人咧拜啊，唯识写所以认识论啊。虽然五爪要修有涅槃讲法身，但是理论性的龙氏也有缺点啊，龙氏讲空，空到。你三世去了，停两百年啊！到世亲五爪出世，唯识论开始出来，空到最后，干那空理论，干那空空空啊，阁无够。圣思瓦啊，真如不空，所以《圣曼经》特别指出来，空如来藏，不空如来藏。他讲空，空没有究竟啊。虽然讲究竟涅槃，讲涅槃即世间，可是没有表达不空，不空来显化身来显出受不搞出来，所以不空，空不空，圣曼经正法，圣曼经表正法是圣曼夫人供的，圣曼夫人是谁？圣曼夫人是波斯匿王的祖囝，波斯匿王的太太莫莉夫人，莫莉夫人是释迦祖迄阵的佣女啊。他的兒叫做琉璃王，所以波斯匿王摩尼和釋迦有親戚關係。波斯匿王是喬沙羅國國王舍衛城首都啦，印度的北方啦。圣曼夫人嫁去西南方阿育舍國，有他嫁做王妃。波斯匿王家庭配偶你就信釋迦佛咯，也豪華哦。圣曼夫人聽到要信佛，要信釋迦佛而已，釋迦佛空中出現，也曾跟他战役协调，总成立圣曼经做十大是翻三大，跟他其他的当讲的，因为色受正法，确定你对有讲，希望我生生世世拢色受佛法，结果出毛病了。色佛法就要超脱轮回，你搁底下生生世世要轮回，轮回听佛法，佛法才正好啊。轮回佛法啊，今天法师大师在讲佛法偌好，你讲好好的对。因为有极望极乐世界，极望极乐世界就对，极望极乐好就对。法师大尊哦，还讲些高等，偌完美讲啊！莎士比亚讲世界上没有完美的人呐、啊。莎士比亚较大，些高较大。嗯。你也听个感觉怎？哎呦，大尊咧讲好完美，那是要募款起庙尔。哇，你求伊，讲起波就是募款，啊，去包装啊，粉饰。募款起庙是佛法，正法，即卖末法时期。释迦佛的话，好好地对。日本佛学家看，经过研究，叫你内观自证，找家己的如来性呢。你想听到的？阿难啊，你要自自然，自归依，找你自己。坦途啊，苏格拉底讲的，认识你自己，还不是一样？支持自己，点燃自己啊，皈依自己啊，这个我叫你皈依自己，法师也叫人要皈依释迦佛啦。释迦佛临终交代四个主要的，爱信什么？爱信阿含经，有结集出来的话，爱信法，依法不依人。依法是针对不共鬼的话，不依人。依人是什么人呢？教团的教主啦，教团的长者啦，还是听什么教团说的？听什么法师大师讲的？不依人啊，哎，根据法，根据经典，所以如不带法师讲啊，离开经一字就是魔术。魔术，1715年，日本的。富勇重击，经过考证，讲大乘非佛说，即帮咧拜阿弥陀是佛说吗？大乘经刚是释迦佛讲的，大乘非佛说，那也行的。
哎，真看个多一个法师大师有正法生出来。你常常听到经典在讲，破一分无明，正一分法生。你正几分？你讲啊，你那也无法生，只有释迦而已哦。释迦牟尼佛眼睛，叫一切众生都有如来德性。佛的破坏眼睛特别感慨，奇哉奇哉，众生有如来的心想那很哉。佛来教导众生，佛大家怎样显化自身的如来出来。华严经的影响真深，后边涅槃经出来，因为华严经底下涅槃经头前就出来，构成如来藏哦，唱如来哦。华严等这样刚刚举的结论，所有十方世界三世诸佛，你对你心出来，你也知影这点，你就是如来啊。所谓若见诸相非相，即见如来。哦，看到这条，看到阿弥陀，看到观世音菩萨，你知是你的本体，这样你就见到如来，不是外在如来，是你如来，你已经成如来啊！诸相非相，即见如来。净空是强调凡事有相，皆是希望。凡事有相，皆是希望。见如来不是相吗？相叫做无自性。你可以当看无自性的，你当体即空的时候，你的程度是如来了。是这个意思呢，所以诸相非相，诸相也不是相，心中道啊，啊你也见得如来，见得空性，见空进入不空，也执着于不空，也未使执着于空，安立的当见的涅槃，见的理性之界，理论统一的啦。你谈到最后一句，我无爱个轮回啊，无爱轮回，你就找你的理性啊，看你家己就未轮回啦。美国很多人看到光，或是死亡现象看到光，在密宗莲花生西藏度完这样讲的根本光明，根本光明，但西藏是看到光，有的旋落，有的好像一个洞，明明没实相的人开始紧张，一紧张心意识的起变化，哦，你的观念你也开始做坏人，过去做坏事的，做坏事才叫坏事，有人说喝酒坏事，有人吃饭坏事，有人说拔架，有人说太乖也坏事，太乖不会出头也坏事，会闷出病来啊，坏事，相对的坏事，啊有都好好事，见到光，啊你也认为自己做坏事，哎我过去刚倒回啊，哎我过去怎样怎样，好开始紧张，紧张，意识起现行，哦那我跟这人要抓你哦，鬼也现得出来。开始经过十八地界的熏习，从细汉看到迄十八地界，也是严咯。观念哇，你搞你俩迄审判的意识起变化，意识变化变出来，意识变现，观念存存在啊。抽签的功法啦，经意识变现的后，按一个轮回啊，我都进入实相世界啊，中阴身马上落入轮回。你平时实相看习惯了，哦，刚好像这样。你实相看边怪、切怪、鬼怪，照观念存存在，心来接。你也不爱信，哎，无阿妈来，我完了。人在身有实相习惯的，超脱轮回啊，顺手推舟了，易如反掌，就当树立宇宙空间。符合柏拉图讲的，人生的二元论融入在宇宙的二元论。前生已经已行，后生永恒，那你就不用轮回啊。所以你在心啊，讲灵武去了，像会长也前世最近常找我嘞，就是要跟我收回啊钱交。我讲我无标回啊。前世会当起来，你讲声听，你敢若我讲可以呢？后净空心灵讲袂使呢？前世你才能听是妄语呢？要好好信佛啊！佛的对灵魂前世在哪里？佛在你心中啊，灵魂前世你在心中，你不是讲唯心净土吗？自信弥陀吗？大圣起身的一心开二门，大圣起身用心这边心生灭门，心真如门。生命就是轮回啦，所以灵魂前世在心中
新珍珠门徒唔免轮回啦，还灭啦，还灭就是唔免轮回啦。所以我在心中大圣起心论，讲真如，真如对大圣起心，讲众生心，众生心的真如，真如是这样，如来众生心的菩提心，真如，你的心咩啊？所以回归谈到一个重复一次，阿兰啊。自自然自归，自己点燃自己，归依自己，啊！你再没轮回，我这特别跟阿兰强调，不要归依别人。哦，太好了，那是临终之言，能归依别人，还有一个体会呢，爱归依自己，爱依法不依人，归四法，依了义。不归不了义，依法忙依人，尤其教团讲的人，长者就基本忠告大师。末法时期呢，那叫你拜菩萨嘞，就正二十世纪的发扬存在主义、西洋哲学、虚无主义，生命交予上帝，一切上帝瞧，连你娶某娶一个好某，感恩上帝。生一个好囝，感恩上帝啊！生歹囝，拢归上帝。这是信仰，人不能否认存在主义的问题。自己在哪里呀、啊？自己的存在呢？先把自己存在建立起来，存在建立以后，然后怎么透过自己来找上帝？我那是要和上帝交往，所以要忽略上帝了。当然，反上帝足济啊，尤其尼采说，上帝死了。原来刚没上帝死啊，上帝已死。为什么？因为强调自己的存在啊。尼采嘛是存在主义的人啊，叔本华之后啊，叔本华的意志哲学，我就是我。尼采也变几个我，像近代，那阵做工业革命，的影响哲学家奥古斯丁嘛是安。迄阵拄啊，掏金术、炼金术，大家拢追求荣华富贵，纸醉金迷，精神生活一落千丈。一看世间迷失去，哲学思想变成音乐，找你自己内在的人，内在的人住着真理，真理对来对去。哎，感觉荣华富贵嘛是好啊，但是可以迷失自我。所以，所以我提他啊，强调哲学的目的。自我的实现，自我是下面自我。庄主讲真我，自我对灵魂讲的，灵魂的穿梭，行上这个，行下这个。哎呀，灵魂的西洋哲学占重要角色呢。传统的哲学，西洋哲学，就是灵魂为中心，灵魂、神明、甲世界，世界就是宇宙、时空。灵魂的落脚处往哪里去？柏拉图讲咧讲灵魂，外人听灵魂，伊就陷入迄种灵魂，哎，遐低俗啊，人迄是遐空蒙在咧讲，伊爱讲灵魂。哎呦，西洋哲学，啊，无讲灵魂就讲上帝，无讲上帝就讲你家己。所以西洋哲学就是宇宙甲人生，而且灵魂穿梭宇宙甲人生的轮回甲不轮回，学道的目的都要掌握住。还是在重复，在重复，阿兰啊，要归于你自己啊，苏格拉底啊，认识你自己啊。阿弥陀佛，不要紧，各种无塞而现象水，阿弥陀佛，让你摆掉啊。还是天两的本质，现象来回归你自己，找你自己，先用提到把列出来，特别强调，不是反基督，那是尊重信仰，还是找你自己啊！你无自己，你见袂着上帝啦。信仰哲学是安那，无你的唯识入面，你哪会当见着自信涅槃？奥古斯丁的特色就是莫向外求，因为大家拢用向上道嘛，已经把你转下来向下的，向内在的人求，先对内底求，把个回向，该当接袂着上帝啦。我会向上的，你顶管涅槃啦，理行者啦。所以柏拉图理论有分寸。一个主题，啊，一个修的方法，叫做现意线，比喻的意，
先意的认识论的层次，从自我意识一直在管体，就是唯识论的五六七八阿赖耶识大圆镜智，我直直去你，达到你的本源、还原、现论啊，这些分析的认识论的层次，搁一个动意，动意就是认识层次变化，进入一层一层提升。柏拉图的波西传，但是他还没有成功，没有建立理想国，只是他一个理想而已。就是我顶个文章写宇宙中分线怎么上去啊？你都无分身啊，你有分身就当去啊。你全部讲着分身啊，哲学，因为认识都打转尔，理想国空转两千年啊。所谓思想哲学嘛，不是思想哲学啦，到尾也是。回归你自己的化身，讲实在，就这么简单。找不到自己，你就搁轮回啦，谁都不例外啦。你讲到你讲啊，苏格拉底嘛，你讲没人叠那盘金乾坤哦，肯定人人拢有佛性，这是认识论。破分是实践论，要安怎见佛性？要安怎实践？把这静态佛性成如来化身佛性。本有今无还是本无今有呢？是起码有的，还是以前有的呢？以前就有啊，本有今无啊。为什么你本有今无啊？你都有啊，哪个讲无？你都无甲显化，你的如来藏在内底，我烦恼砍掉的啊！你的烦恼就是像尘世间的外在性砍掉的。你若讲我都不受世间所烦恼显化化身，那一定出家，我烦恼盖住啊！要克服烦恼，啊，来显化佛性。啊，显化化身，叫做今有本无，本来无啊，怎么来有佛性？你得当有克修啊。重点吼，阮是克化性，对化性的，对六行就足紧的六相。六相，看白、看人、看杯子、看形象。你刚才讲了，哎，法师刚才闻到香味的，安怎都安怎呢？闻到香味而已呢。但是我你讲的迄一个法师吼，40岁的时候，这电视讲的我看到，因为禅缓的时候刚好在打坐，外面感觉到有人走过去，这是我唯一的境界，我这样就满足了，像你在我心瘾啦。你安逸的满足啊，很老实的出家人实相是这样，超越现象，来大师法师讲不通呢。经典读愈侪，就是主轴呢。我来讲，法师我都超越出来吼，超越经典破案起来，家己成就化身的，学的是要成就化身，不是讲安尼用轮回。你是法师，差不多一样轮回，再回归阿兰啊，自然之归啊。这个因为讲阿兰啊，你来起庙红拜，所以为家己啦，为家己不是自私啊。大家为家己化身成佛，啊！你唔再下你最后一句，不再轮回啦。你安怎证明不再轮回？因为释迦牟尼释迦牟尼重病了，第一次伫咧森林散步，伫园里吸收新空气。阿兰啊，要安住无相的心灵统一，你就能舍弃流转，你就能舍弃。我肯定的说，要死前讲会较真啦。所以咱才特别是以前讲的啦，那是要偷偷流转啊！啊，无学到迄种啥不标明水火的目的，就是了脱生死啊！解脱是靠在波罗门教名词啦，啊，耆那教叫做解放，不搞叫做涅槃呐。释迦时代，佛才是轮回啦、业力啦、解脱这种。婆罗门教的思想，因为释迦牟尼小就伫婆罗门环境的呀，佛的思想缘起外界破掉，拄着频婆沙罗王支持呀，佛法弘扬开。我虽然不是佛教徒，但是我很尊敬释迦牟尼精神。遐老啊，搁咧功德游行，啊搁三衣一波，无食好困难，叫种套在起子，没有车，没有马，哦。皆在咱尊敬啊！哎呀，讲这只猴到79个，哦，几啊间庙，哦，足侪钱，哦，要搁土地，咱就袂去甲尊敬啊。违反持诵力、
四分力、五分力的安静的种种借力，请大师就是爱为法宣扬，唔是请大师募款祈庙呢？即卖法师大师卖去个乌面街遐店哦，还是个宝石店、水晶店、果冻店，无意见。袂使反对真好，释迦的意思解脱涅槃，离开解脱涅槃的模式，释迦讲解脱涅槃安尼样，找你家己涅槃解脱出来，生得了有七日享受解脱之乐。记载是安华严经，搁一个问题啊，华严经是摩诃陀国的菩提道场功德，生得了不是伫菩提道场，不是伫摩诃陀国咧，不是。波罗奈斯国的鹿野宴，像五比丘说法，乔成如果第一个圣道的，但这摩诃陀国的菩提道场在讲《华严经》，哦，这个家就矛盾了、啊，而且不是佛讲的，诸神在赞颂，哇，诸神如果多伟大，那哇那，哎，那就准了啊，嘛是《华严经》啊，真好听，好啊。Yeah, I have to take a picture.